我们用虾椒。哦，对，使用虾姜跟花枝姜，好，来放在上面做的一个藕片啊。对，我们用一个很好取得、很简单的材料来做一个花枝莲藕煎饼。OK， 好，我们来试看看哈。我们今天用这个很漂亮的这个莲藕哦，来做我们今天的这个煎饼。莲藕我们要事先处理吗？去皮以后，我们把它切片，切成薄片。好薄哦。对，切薄片。大概0.2到0.3，差不多。嗯，对。好，那我们把它穿烫。为什么要穿烫这个动作？让它比较吃的时候比较不会那么的硬。对。哦，也较伤的丢了。对，我们要做煎饼的话，可以挑白莲藕，白莲藕会比较爽脆一点。哦，是哦。它的组织不会那么的柴。那我们红莲藕的话，会比较适合用来做煲汤。好，要烫多久？我们大概烫个5、6分钟左右。哦，也要烫那么久。那这个时间我们来做我们的虾椒，花枝姜跟虾椒。我们取市售的花枝姜。嗯哼。老师，如果在国外我们买不到花枝姜，就用花枝，就用花枝，然后去把它碾碎这样子。对，我们用菌子机把它打碎就好了。OK， 好。然后虾椒、虾泥，我们用刀子把它拍扁就好了，剁碎。那我们下一点点的鸡粉跟胡椒粉做调味，然后香油。其实花枝跟这个虾仁，不管是做成花枝丸啦、虾丸啦，来放在火锅里面啦，都很好吃哦。那拿来煎更是不得了。那我们大概稍微把它刷一下，让它胶质释放出来。等一下我们在粘藕片的时候，比较粘得住。那我们放一些红萝卜丁。偷偷把我们的这个贝塔胡萝卜素，这个对眼睛很好的东西加进来。然后芹菜丁，所以口感上面会更爽脆，对不对？对，而且它芹菜比较清爽一点，可以解一些海鲜的腥味。嗯哼。那我们大概把它一颗。像在几贡丸一样，我像几贡丸一样，一颗大概25克左右。好，其实今天就算我们不做这一道的煎饼哦，老师像刚刚这样子搓好的这个丸子呢，就是说这样子弄出来的丸子呢，也可以直接放到那个开水里面去哦，穿烫一下下，固定形状之后，其实就是我们火锅料里面的这个虾丸哦，只是我们是很高档的哈。我们藕片也差不多了，帮我关个火，谢谢。那我们取出来，稍微把它晾干，把它放凉以后，我们吸干水分。那我们等一下就可以来做我们的花枝煎饼。我们在藕片上面稍微撒一点点的面粉。撒面粉的用意是为了面粉或太白粉都可以。都行。我们撒粉的用意是为了让它可以更扒得住。藕片跟我们的虾浆更扒得住，这样，所以把它压扁。哇，这个真的很养生呢，哈！压到它整个馅料会有点爆出来，这样。我们等一下会用先蒸的方式，先把它蒸熟，蒸熟以后我们再来煎。我们如果直接煎的话，可能里面花枝姜啊、虾姜可能会有没有熟的情形。旁边呢，如果你如果觉得说它有点参差不齐，我们用一点水稍微把它裹一下，对，稍微把它修饰一下。
老师，这个蒸除了说在就是说确保说我们的里面的姜都会熟，是不是在口感上面经过蒸之后，那个莲藕我们待会煎完之后比较不会那么硬，有这个考量吗？是不太会，也不太会，但是会考量说直接放吗？对，直接放就好。我们的姜会，我来，小心。好，这样要蒸6分钟，是不是？我们蒸6分钟。好。好，那我们6分钟差不多到了，我们现在把它出炉。基本上应该全部都熟了啦，哈，因为我们其实莲藕我们稍微汆烫一下就可以吃了嘛，哈。那更何况我们刚刚还有汆烫，然后还有经过6分钟这种蒸的话，哈，是全部都熟了。那我们现在要煎它，然后煎的时候啊，我们在它的表面稍微撒一点点的面粉，这作用是什么？煎的时候比较容易上色，莲藕本身不太会上色。哦。所以并不是说怕那个会黏，它不会黏锅，只是它不会，比较不容易上色。OK。那很多人说，哎，我不要吃那么多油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像我想做到这个步骤，我就不煎了。我觉得说，哎，这样子来吃哈，就是好像已经熟了嘛，然后也比较养生啊，就也比较少油盐。可是呢，煎了之后是非常非常香的哦。所以呢，你可以3颗煎，3颗不煎了，好不好？哎，我的面粉都抹上去了，来不及，5颗都要煎。啊，当然。来，我们锅子热了以后，我们下油。我们裹完面粉以后，我们油锅也热了。其实我们用不粘锅油可以不用很多嘛，哈。对。好，就是煎到2面金黄就可以了嘛。OK。哦，我知道老师为什么要撒一点粉了。因为我们煎起来比较平均，对，比较平均。因为就像我们女人化妆一样哦，打个粉底之后，你再来涂眼影啊、上腮红啊，就比较的这个均匀啦。好，那因为刚刚用这个粉呢，也在我们上虾姜跟这个花枝姜的这个同时，我们也上了一点粉啊，所以现在老师在夹的时候，它是整个是一体的哈，像三明治一样，而不是说煎完了之后好像3片都各自分开了，骨肉分离。对，骨肉分离哦。